就是在基隆市的一个汽车厂，在今天凌晨五点多的时候就发生了大火，因为现场呢存放了大量的机油的关系，火势燃烧的非常的猛烈。消防人员到场之后呢，在半个小时扑灭了火势，所幸现场是没有人员受伤，目前起火的原因还有待调查。修车厂冒出浓浓黑烟，车子都还来不及移动，火势已经全面燃烧，消防人员紧急布水线灭火。大火扑灭后，修车厂一片狼藉，地板都已经焦黑，工作人员来回清理环境，现场的车辆被大火烧毁，近乎只剩骨架。基隆中华路修车厂在一号凌晨发生大火，由于修车厂内存放大量易燃的机油，让火势燃烧得更加猛烈。接获通报后，消防局紧急派遣五个分队前往救援，消防人员到场时，火势已经全面燃烧，警消大约在半小时后扑灭火势。附近住户表示，起火处为汽车修理厂，接近山坡，火灾发生时烟很大，且空气中散发臭味，大家只能关上门窗，紧紧戴上口罩。火场温度降低后，火调人员到场采证，起火原因还有待调查。只是现场有四辆以上的车辆都被大火烧毁，修车厂损失相当惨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